好，来继续来看中部，包括台中、苗栗、彰化、南投、云林，这候选人拢抽出着家己的号码。这个台中选战正激烈的第3选区，国民党的杨庆英昨暝伫个面册铺影片，撕掉副市长。伊的对手洪志荣来批评讲，要到抽号码的前一暝才来撕掉，伤慢咯。台中市立委的选举号码，杨庆英亲身出马。为了选立委，杨庆英近日一暝伫面册铺影片撕副市长。我正式卸下台中市副市长的职位。洪志荣讲，即马这撕副市长已经袂负案。杨副市长他辞去他的一个职务之后，其实我还是会觉得，其实他在决定要参选，或是他本来打定主意要参选的时候，本来就不应该去担任副市长的职务哦。因为其实这几乎一整1年来，其实他都用着这个市府的资源，用着公帑哦，在替他自己行这个选举的这个行为，然后。洪志荣6月3号，伊甲交通部长林佳龙的夫人廖婉如做伙宣传。台中立委选举第1选区，民进党的蔡其昌留到1号，国民党林佳欣留到2号。第2选区，基进党的陈柏惟留到2号，国民党的颜宽恒留到1号。另外表的关，民进党的徐定晶留到2号，国民党徐志莹是6号。彰化县第1选区，民进党的陈秀宝2号，国民党的郭廷峰1号。南投县第1选区，民进党的蔡培慧2号，国民党的马文君1号。第2选区，国民党的柯淑华留到1号，民进党的陈桂游是5号。云林县部分第1选区，民进党的苏治芬留到2号，国民党的张家军留到1号。那第2选区，民进党的刘建国2号，国民党的谢淑雅是留到4号。立委号码已经留好啊，所有候选人嘛开始各凭本事拼功夫抢选票。